大家好，我是果果。这一期呢，我们是沙盒趣味模拟器。在上一期呢，我们被拦在了这个机场的外面围墙外面啊。现在我们终于是进来了，但是这架飞机啊，我一直想挑战它，给它开出去。那我们开个试试呗。先跟它玩会雪仗。哦，我的天呀！我们可以无限用的，你别抖了。哎，拐一下，开不出去呀！终于是不抖了。哎，拐一下，再拐，再拐，拐不过去了吗？兴许能飞上天。拐呀！你倒是给我拐呀！你先降落，先降落。我可不可以让它往后飞呀？飞起来得了。唉，挑战又再次失败了。但是它冒烟了，我赶紧用雪球给它降降温。看来这个飞机是彻彻底底的废了，太可惜了。我们骑士的驾驶技术怎么这么烂啊？好吧，亲爱的小伙伴，本期视频我们就先到这里了。喜欢的别忘了点赞关注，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